バカだから。这个男人深深扎了一口烟斗，然后再轻轻一吹，就出现了一个烟雾人偶。这正是他的能力之一——紫烟机兵队。他最多能吹出216只人偶，当然人偶数量越少，相对的性能就越高。为了干扰猫女的筛选，这次他只吹出了50只，这样猫女的援救无法感知出这些人偶是真人还是假人。莫老五和诺布现在也学着奇亚，到处袭击猫女的傀儡，他们也没办法对500万人见死不救。但这样做的代价就是，等到决战时刻，莫老五和诺布可能已经耗尽了所有的精力，没办法再和三护卫中的任何一人战斗，而且现在已经和会长彻底失去了联系。现在会长正在某个地方养精蓄锐，直到决战时刻才会出现，所以现在的形势只能依靠他们自己去判断。莫老五在干扰猫女时突然遇到了基督，基督的任务是干掉干扰筛选的人，现在奇亚已经倒下，所以干扰筛选的人变成了莫老五。而莫老五看到基督身上并没有波特，也没有讨战魔，这就说明基督已经进行除念了。莫老五没想到嵌合蚁中还有除念师，这样的话拿库鲁的能力就作废了。但拿库鲁的能力可是起着关键性作用。莫老五转念一想，如果基督本身就是除念师，在这里干掉他就很有必要了。基督冲上来开始攻击莫老五，莫老五被不痛不痒的打中一拳，紧接着他们被传送到一片草原。这就是基督获得的念能力，这个能力的设定就是在沙漏结束前，莫老五必须抓到基督，否则就无法离开这里。莫老五先勘探了一下地形，这里大概有一个棒球场的大小，莫老五只要解除外面的紫烟部队，就可以把这个空间里充满烟雾。但是他没有这样做，另外及时解除掉那些紫烟部队所用药的气，能否穿过这个空间回到本体也是个未知数。所以现在先尝试用仅剩的气来抓住基督。莫老五先是使劲锤了一下沙漏，这玩意果然打不碎，但是基督速度又太快，想要捉住他恐怕很困难，所以莫老五往地上一躺开始睡大觉，这可把基督气坏了。莫老五暗自得意，因为这场战斗更是精神的消耗。基督蹲在莫老五旁边开始碎碎念，莫老五一烟斗打了过去，但是被基督逃走了。基督说，我就知道你在装睡，想骗我过去然后偷袭我。莫老五说，才不是呢，是因为你吵到我休息了。基督说，那我就大吵大闹直到你起来追我为止。莫老五再次感叹基督的智商，于是莫老五开始不理基督了。无论基督怎样上蹿下跳，莫老五一点反应都没有。最后基督已经无聊的开始读书了。时间已经过去了4个小时，莫老五出现在基督面前。基督嘲笑莫老五，你终于忍不住了吧，那么就开始我们的捉迷藏游戏吧。可莫老五说，这不是游戏开始，而是游戏结束。因为基督的脚已经被莫老五的烟雾绳子拴住了，把自己的烟雾绕了好大一个圈才到达基督的身边。莫老五开始往回卷烟斗，只要把烟雾绳子卷回来就能轻松抓到基督。这下基督可慌了，他开始疯狂逃跑，可是还没跑出去多远，烟雾的绳子就把他拉住了。基督又开始攻击这条烟雾绳子，但也是白费力气。莫老五心想，这真是个傻豹子，明明自己没什么耐心，还搞了那么大一个沙漏，他这是被自己逼上绝路的。由于基督的能力还没开发完全，现在又陷入了绝境，他为了打破现在的局面，居然又觉醒了一个新的能力，那就是十字弓跟铁爪，这样无论对手是远是近都有办法对付了。莫老五加快了卷烟斗的速度，这时基督射出了他的十字弓，结果被莫老五用烟斗挡下了。莫老五说，你真是够蠢的，为什么选择了一个比自己脚程还慢的武器？你也可以试试用铁爪来攻击我，但结局都是你会输。基督用铁爪贯穿了莫老五的胸膛，但是基督突然发现手感不对，原来被扎透的莫老五只是一个烟雾分身。捕まえた。いつの間に。我在自己前方制造了一个分身，然后用烟雾模拟草坪覆盖在身上，从反方向接近你。说着基督的能力也随之解除，他们回到了现实世界。基督这个能力只要被抓到一次就再也无法使用了，但是基督说，没关系，我再去向普夫要新的能力就行了，到时候一样打倒你。莫老五感觉很庆幸，他们现在就开始干扰筛选了，如果等到筛选完成，恐怕普夫已经给无数的士兵开发出了念能力，到那时就一点胜算都没有了。在莫老五和基督战斗的时候，雷欧路正在和诺布纠缠，因为雷欧路既要对付莫老五的紫烟部队，又要对付诺布，而自己的部下希娜因为帮基督除念，现在已经大肚子了，无法行动，所以雷欧路请求猫女再派两个人支援自己。大气的猫女又给他增派了两个师团长，分别是狼人和皮皮虾。诺布发现不管自己走到哪儿都会被敌人发现，于是躲进了自己的专属空间，还喝口水休息了一下。诺布再次出去时，出口选择了一座高塔，这时他突然看到了蜻蜓队长，又联想到了这个城市里到处飞的蜻蜓，判断这个蜻蜓队长就是专门收集情报的，所以决定尽快干掉他。诺布很轻松地活捉了蜻蜓队长，他和莫老五躲在自己的四次元公寓，商议下一步的对策。而小杰这边已经和拿库鲁会合，拿库鲁宁愿舍弃自己睡觉时间都要去救助流浪狗，所以现在身边又跟着一群狗狗。在一旁观察的梅雷翁被拿库鲁的行为深深感动，他不明白世界上为什么会有这么温柔的人，所以也认可了拿库鲁。而蚁王和小麦的对弈也已经进入了白热化的状态。
蚁王和小麦已经对弈整整三天了，但是蚁王一盘棋都没赢过。这盘棋蚁王已经看出了小麦的路数，他势必要在这盘棋扰乱小麦的呼吸。果然小麦下的位置跟蚁王预想的一样。从不迷茫的小麦看到蚁王这一手棋，开始停下思考了。蚁王这步棋可以延伸出无止境的攻防，蚁王现在迫切的希望听到小麦紊乱的呼吸。小麦表情凝重的思考片刻，果断下出了自己的棋步。蚁王再次认输了，小麦慢慢闭上了自己的双眼。蚁王问，你早就知道走这里可以把我将死了吧？小麦回答，是的。蚁王说，那你刚才为什么停下来思考？虎父在一旁暗自窃喜，不过回答不好，小麦就要没命了。小麦说，蚁王刚才的那步棋是自己10年前发明的，当时这种下法在军仪棋中还引起了热潮。小麦觉得自己这么愚笨的人居然能想出如此厉害的棋步，所以觉得非常开心。直到有一次自己对弈时，对手用出了这招棋步，结果被小麦破解了。从那以后，这个棋步就在军仪棋书籍中消失了。时隔多年，蚁王居然也想到了这种下法，这让小麦倍感荣幸，就像是死过一次的孩子又活过来了一样。所以刚才不忍心再次把这个孩子毁掉，蚁王听后竟也无力反驳，现在完全没有下棋的兴致了。蚁王回到自己的王座开始思考，明明是要扰乱小麦的呼吸，可是被扰乱呼吸的人始终是自己，明明心烦意乱却又乐在其中，这种奇妙的感觉让蚁王很困惑。蚁王思考许久也未得到答案，他决定继续和小麦下棋。可等蚁王回来时，惊讶地发现小麦还在那里跪着。その女休まずにおったのか。不細工。蚁王不理解为什么这样的货色却能源源不断地想到如此高雅美丽的棋谱呢。蚁王无情地打断了小麦的美梦，让他继续跟自己下棋。这回蚁王有了新对策，他对小麦说，这一局我们下个赌注，如果你赢了，我可以赏赐你任何想要的东西。小麦一听想要的东西开始发愁了，因为他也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蚁王接着说，如果你输了，我就要你的一条手臂。小麦变得严肃起来，蚁王暗自窃喜，自己的目的达成了。因为扰乱一个人呼吸的事物就是欲望跟恐惧，欲望会让人迷失，而恐惧会让人裹足不前。小麦思考许久，他说，手臂这个赌注不太好，能不能不用手臂，而是换成我平时用来做赌注的东西呢？蚁王问，那你打算赌什么？小麦说，就赌我的性命吧。蚁王被小麦的回答震惊到了。小麦说，我原本就打算如果输了就献上自己的性命，但是又感觉献上了自己的性命对蚁王很失礼。蚁王不明白小麦是什么意思。小麦说，自己成为世界冠军后第一次见到高额的奖金，而军仪棋的选拔赛是淘汰制的，要被选为国家代表，连一次失败都不被允许。现在自己家里有12个人，主要的收入也是靠自己的奖金，如果自己输棋将立刻变成家里最大的负担，因为自己除了下棋其他什么都不会，所以自己输了就只是个废物。从立志成为职业棋士的那一刻起，就给自己立下了一个誓言，如果在军仪棋上落败就立刻自行了断生命。但现在又出现了一个新问题，从自己输棋的那一刻起就变成了一个废物。蚁王说，我不介意要一个废物的性命，你倒是说说如果你赢了想要什么。小麦疯狂地抓头，就等赢了之后再想这个问题吧。蚁王感觉自己被小麦降维打击了。蚁王冷笑过后死死地盯着小麦说，看来觉悟不够的人是我，你就没想过赢棋之后要我的命来作为奖赏。小麦听后也赶忙摆手，他说自己完全没有想过这种事情。蚁王说，我知道你没想过。说着蚁王拉住了自己的一只手臂，然后用力一扯。これで許せ。なんということ。腕を。蚁王说，不用管手臂，我们继续好好下棋。虎父说，至少让我给您止血，结果被蚁王一尾巴抽飞了。刚才让你闭嘴待着没听见吗？当初说不休息要一直下棋的人是我自己。虎父说，我去找猫女来，您可以一边进行缝合手术一边下棋，如果这样陛下都不答应，那就砍了我的脑袋吧。蚁王说，那你过来，我给你个痛快。虎父也没怂，径直走向了蚁王。蚁王又对小麦说，轮到你下了，给我快点。但小麦却拒绝了，他说在王的伤治好之前自己都不会下棋。蚁王用尾巴指向了小麦，不要让我再说第二次。但小麦就是不下。小麦说，如果要杀我，那就通过军仪棋来杀，这才算是真本事。人を呼んでこい。蚁王从出生那一刻起就没怂过，连蚁后都惨死在蚁王之手，现在他竟然被小麦拿捏了。猫女用出了玩具修理者给蚁王缝合手臂，蚁王的手臂想要完全恢复至少要花费3个小时，而且玩具修理者需要消耗猫女很大的能量，在使用期间猫女不能操纵傀儡也不能发动员，所以这段时间由普夫代替猫女发动员来看守宫殿。而莫老五和诺布突然发现城里的傀儡部队都消失了，说明王宫内一定发生了什么变动，这也许是个千载难逢的机会。诺布准备只身潜入王宫一探究竟，但他没想到的是这次行动将给他带来一辈子都无法抹去的阴影。君、私と来たまえ。
莫不来到了王宫外面，发现猫女不但解除了傀儡部队，就连覆盖整座王宫的圆都不见了。莫不开始向王宫跑去，他要在王宫里面至少设置三个出口，这样在行动的时候可以根据实际情况从不同位置出现在王宫，开始各自的战斗。蚁王则是交给会长来对付，这场战斗即使是一胜三败也无所谓，只要他们战败的人是蚁王就可以。他用树枝做了一身吉利服，开始匍匐前进。他考虑要不要等天黑再继续行动，但是转念一想，如果那时猫女再次发动圆的话，自己就没机会接近了，所以他选择继续前进。而现在的宫殿内有三名人类，分别是和蚁王对弈的小麦、被控制的阿肥国王，另外一个是长官毕泽夫，这个人是掌管国家事务的地下总统，与国外的交涉和国内各单位之间的联络现在都由他一个人负责。由于没有人能和他换班，繁忙的工作已经让他身心疲惫，但是有一项回报让他累死也在所不惜，那就是挑选美女。他会在里面挑选出漂亮的女人为己所用。有一个女人突然引起他的注意，他还没见过这么漂亮的女人，果断地把她加入这次运送的名单。而这个女人正是庞姆。为了能混入王宫，庞姆要把自己献给那个老色批。庞姆加上诺布，这就是双重保险。此刻诺布已经来到王宫的墙外，居然没有任何守卫，看来三护卫不会把这么重要的工作交给外人。诺布来到了宫殿的外层，也就是肉树林，发现这些大树上挂满了虫茧，而里面孕育的都是人类，从数量来看大概有5000人，这就是第一天从50万人中筛选出来的。看来奇亚的扰乱计划很成功，这么多天过去了，被筛选出来的人并没有增加，这就说明已经暂时拯救了几百万人的生命了。诺布在这里留下了一个出口，他继续向宫殿内部前进，在宫殿前厅外又设置了一个出口，这个是中距离的。蚁王的座位在宫殿3楼，最好能在那附近设置一个近距离的出口。诺布发现宫殿内部也是空无一人，他谨慎地在大堂内穿梭，为了保险起见，他想在走廊也设置一个出口，但是又开始纠结了。扎奇隆。诺布此刻紧张的心都快跳出来了，这可比入室盗窃还要刺激。然后手里开始画起圈圈，准备再次撤退。当他画完圈圈，把茜和乙的尸体也处理了，他决定冒险继续前进。可是脚底突然滑了一下，原来是踩在了茜和乙的血液上。这时他看到了目的地，就是通往3楼的楼梯。但是他刚跑进来，突然预感不妙，以极快的身法躲到了楼梯下面。诺布盯着楼梯上方，接下来的一幕让他再也不敢向前半步。他看到了一股恐怖的气，顺着楼梯慢慢飘下来，这正是普夫的气。因为猫女在为蚁王治疗手臂，无法发动员，所以再由普夫代理。让他感到害怕的是上面那群对手，在取自己性命之前，他们会毫不犹豫地用尽各种残酷的手段来拷问自己。这股浓烈的煞气让诺布非常确信自己走到这里已经是极限，他一秒都不想在这里待下去了，于是在楼梯下设置了最后一个出口。当诺布逃出宫殿时，发现运送食物的货车已经到达，他此刻很清楚自己的爱姑庞姆也在里面。毕泽夫打发走了运输的人员，开着其中一辆货车赶往自己的秘密基地。他打开了一个地下车库，映入眼帘的是整齐的房子，还有一个优雅的喷泉。毕泽夫打开车门，毕泽夫嘴角上扬，因为他发现这次挑选的女人品质都非常高，说以后这里就是你们的乐园，每个人都有独立的房间，你们平时做什么都可以，唯一不能做的就是妄想逃出这里，而你们在这里唯一的工作就是无条件的听从我的命令，当我叫你们的时候要迅速回应，哪怕早一秒来到我的身边也好，大家听后都表示顺从。接下来毕泽夫来到了高个子美女面前，他仔细打量了一下，黑丝配上长长的红裙，散发着纯纯的女人味，于是毕泽夫决定先来宠幸她。毕泽夫还交代其他人回房间等着，因为自己速度很快，马上就能轮到他们了。有两个女人甚至感到庆幸，因为看起来毕泽夫很喜欢他们的样子。毕泽夫把高个子女人带进一个房间，关上门开始享乐。而庞姆要开始执行自己的计划了，他首先要逃出这里，然后亲眼看到蚁王跟三护卫，这样就能利用自己的能力随时观察敌人的动态。但是庞姆检查了一下地库，发现出口只有一个，如果不利用毕泽夫就无法逃出去，于是庞姆敲开了毕泽夫的门。君はもういい。这时诺布已经逃到了远离王宫的地方，气喘吁吁的他一头栽进了草丛，紧绷的神经终于松开了。诺布开始蜷缩身体，地上的泥巴被他的手脚抓出了深深的沟壑，希望庞姆不要勉强自己，因为出口已经设置好了，就算庞姆失败了，讨伐蚁王的计划还是能正常执行。ゴン、ヒルはもっと近くで、直にあれに触れたんだろう。なぜ、戦える。なぜ。まだ戦えるんだ。捕まれば全てが終わる。